小朋友，在什么？你自己在家吗？对啊。爸爸妈妈呢？爸爸妈妈去做工啦。那我是你外婆，我带你去游乐场玩，好不好啊？好啊，你带我去游乐场玩。来来来来，起来。对不起啊，美女。哎，这不是我们一米家的儿子吗？他怎么了？对呀，他中暑了。中暑了？对呀，他爸不在家，所以我就现在急着送他去医院。一不小心，哎呀，太着急了，没看到你去撞到你了。你是谁呀？啊，怎么没见过你呀？哦，我是那个小孩的外婆，很少过来，所以你就没见过我。外婆啊？对对对对。那干脆要不要我也帮忙一起送去医院呢？哎，不用了不用了，这是我外孙，我比你们啊更着急。你呀、啊，你等一下老易回来，你就帮我告诉他一声就行了啊。我着急，我先送他过去啊。不好意思啊。行吧行吧。嘿，老易，你怎么还在这里啊？你儿子都发烧中暑了。没有啊，我儿子在家里面好好的啊。什么好好的？刚刚孩子的外婆啊，把他送去医院了。你丈母娘啊，是满头白发的。糊涂啊！孩子的外婆啊，早就去世了。什么？那刚刚我撞到那个，他自称说，是你的丈母娘啊。哎呀，肯定是遇到坏人了。什么时候发生的事情？就刚刚啊。哎呀，我先打电话给保安。喂，保安啊。哎呀，我孩子啊，可能遇到坏人了，被别人抓走了，啊！你在村口那里拦截住，啊！连一只苍蝇也不许飞过去。个老奶奶哟、哦，啊，一个老奶奶，满头白发的，满头白发的啊！好好好好，赶紧追！快赶紧追！哎呦，差点被发现了！哎呀，不行呀、啊，这样子你还出不了村呢！哎呀，伪装一下，讨厌了。幸亏我有准备啊！哎呀，男孩子变女孩子，这回呀、啊，他们连狄仁杰都认不出来了。哎呀，走！哎呀，什么人呢、啊？哎呀，大哥，干嘛？怎么拦在这里呢？哎呀，刚才我们村呐、啊，丢失一个小孩子啊！哎呀，光天化日，竟然还能丢小孩呀、啊？是啊，听说可能是有一个老太婆进来偷人呐、啊，偷小孩子、啊。老太婆啊，是啊，哎呦，现在到底是坏人变老了，还是老人变坏了，竟然还干出这种事？哎呀，所以说啊，现在出入每一个人都要非常严格检查。啊，哎呀，大哥，你看我这也不是老太婆是吧？再说了，你看你们刚刚有没有说丢的是什么人啊？谁的小孩啊？是男是女啊？有没有叫你特别留意啊？哎呀，那个一米家的那是儿子来的、啊。儿子啊，是啊，你看，哎，这个，这是我女儿。女儿啊？对呀、啊，你看她发高烧啊，我怕她脑子烧坏了，所以啊，就急着送她去医院了。现在，哎呀，你看你们村这个路口太小了，我车开不过来，所以我就背着她，我车在前面呢。不行，但是。他说一个人，你也是一个人，就一个小孩，虽然是他是长得像女孩子，哎呀，但是也不能放过了。哎呀，大哥，你行好行不行啊？那你们村那人是小孩，我这是小孩，我女儿也是小孩，我也着急是不是？你这样拦着，等一下我过不去啊，耽误了他的病情，本来还可以治好，万一等一下他烧坏脑子了，你能负责吗？哎呀，那万一你是人贩子呢？怎么办呢？你看我这样的，我像是个人贩子吗？啊，有长得这么漂亮的人贩子吗？哎呀，你又不是我们村的，哎、很可疑啊！我是隔壁村的。再说了，刚才你都说了啊，人贩子是一个老太婆。你看我这么年轻的一个女人，我怎么会是老太婆？怎么会是人贩子呢？是不是？哎呀，我求求你啊，大哥，我女儿真的很着急啊，真的发烧了。是啊，快点的、让我先过去吧。等我送我女儿去医院回来，我也来帮你们找人贩子，行不行啊？看来也不像人贩子。你看，好着急啊，她好烫啊。现在你给我过去吧。哎呀，过去过
过吧，看见你可怜，谢谢你啊，过去吧。哎呀，这个女的又不是老人，应该不是人贩子来的。哎呀，我的孩子呢？没有发现啊？没发现啊？啊，我们从就这一条出路没发现，真的没有发现你的小孩啊？那刚刚有没有陌生人经过？陌生，特别是带着一个孩子的，有一个老太太啊？没有老太太，只有个年轻的妇女。怎么变成妇女了啊？这个时间段的话，就是除了那些坏人的话，肯定是没有别人的了。带没带了小孩？有的是个小女孩的，又不是你家那个小孩，你家小孩我都认得的。你有没有看清楚啊？看清楚了，那头发这么长的。完了，会不会是那个坏人乔装打扮了？肯定是，你看这个时候啊，肯定是坏人乔装打扮出去了，他不可能窝在村子里面的。对呀、啊，哎，你这个保安保什么呢？啊，一点警惕性都没有。我们都是打了电话都说了，任何可疑人、可疑车辆都不能放过，哪怕是天上飞、地上跑了都不能放过。你怎么回事啊？为什么不等我们过来先呢、啊？哎呀，他说他病了，很着急啊。再说又不认识的人，那就百分百可疑的啊！人家说什么你就相信了啊？哎呀，你说是老太太，我也没看见像老太太过来呀、啊。糊涂啊！我那么老了才得一个儿子啊，老来得子啊！哎呀，现在被你这个糊涂保安弄没了，你真的是。走了多久啊？哎呀，十几分钟了。十几分钟了。那就这样吧，我跟老玉一边追，你在这里报警。哎呀，听到没有？好吧，马上报警。哎，追！这个这么狡猾的人贩子啊！